观众朋友，欢迎回来！再度我们介绍今天的全面的理财规划的权威，他的名字叫做赵世文 Simon Chu。Simon 你好，你好，好。现在我们要进到一个新的单元。那我们都知道，在美国呢，如果你要充分了解到这个税务啊，实在是一个很深的一个学问。不知道的话，一定要了解，了解了以后一定要应用，不能把它浪费掉。大家都知道，要报 income tax 的时候，就要算有多少 deduction。好，那个是 tax deduction， 还有呢就是 tax defer， 那最好是 tax never。没错，这些呢都已经变成有一些 financial planning 里面的计划选择的 product 的另外一项最重要的好处了。没错。现在就要谈到，哇，你看某某人退休了，他都不能够在55岁、60或65岁退休，因为他觉得他的保险费不够啊。没错。但是如果提前来规划，提前做了这个很充分的 contribution 的话，就不用再担心了。没错，没错。其实有很多不同种类的理财的方案。那不止于我们讲到某个产品，不是讲产品啊。今天我们跟大家分享呢，就是 What is your plan for retirement？你怎么去规划你的退休理财安排呢？其实退休理财安排，无论是财务上的安排都不能离开这个税务的部分。对。So that's why， 既然我们现在是打入这个报税的季节哈，我们先提醒大家，如果您在报税期间之前还没完成你的 contribution， 如果您是有这个自己要做 IRA 独立安排的个人退休账号，还没做完这个 contribution 的话，现在赶快做。赶快做，可以找我们来安排这个您的 IRA 的 contribution， 或者您的自雇人士的话，可以安排 SEP IRA， 就是 self-employed 的人士，是可以做到这个 IRA 的 up to contribution。52000。对，没错。另外呢，还有一些人是在上班的时候呢，已经在这个 401k 做了他们的 contribution， 做了一部分，但是还不足够，他们还可以利用这个 IRA 的形式来再补充一部分，也都可以安排到的。所以这些提醒大家都可以立即的找我们来安排。那还有一些人是已经做成最 maximum 的 defined contribution，那这些自雇人士的话，可能收入比较高，已经 max out 了。他要放多高的数据已经 hit 到 maximum， 这怎么办？他还是不太足够 design for 他的 retirement income。所以我们今天呢会跟大家分享有不同的理财方案去配合 retirement 的 design。所以我们会利用一些比较 advanced planning 的 strategy 来跟大家分享。那为什么这样来做呢？就是我们非常成功的帮很多我们的客户理财分配有 pre-tax。就是刚才我们讲，好 ，pre-tax、tax defer，and then tax free， 三种类，就是现在 pre-tax 大家可以马上抵税，今年在税表上这个抵出来，那么但是这笔资金以后去领取的时候要付税，要付税的，没错。So IRS gonna get you one way or the other. IRS will get you now or later，你自己选择，对不对？So pre-tax 就是这个形式 ，tax defer 呢？就是您在您的 account 里边增值的部分呢，暂时今年所增值部分是延税，或者未来这10几20年所增值的部分是延税，因为你是不用每年收到一个1099去报税的，所以这就是利用善用我们保险理财的计划，就有这个功能 tax defer。那至于 tax free 的 income 怎么来呢？以后呢，我们就可以利用现在我们所延税的计划累积这笔资金。以后退休的时候把它领取回来，做成一个补充这个收入，这个需要，所以这个我们叫做 tax-free 的 retirement income，以后可以领取回来了。待会我会跟大家分享我们一个种类的 program，是我们叫做 personal pension plan。personal pension plan， 大家都听过 pension， 当然 pension 就是终身俸。对，这个现在好难哦，很多公司或政府机构都没有了。没错了，而且呢，面临这个经济危机来讲的话，很多无论是 government 的 pension 或者是 private pension， 现在都已经进入一个我们叫 deficit。deficit 就是它有这个 obligation， 但是不够资金去配，入不敷出。对了，所以这个是很多 pension program 的问题。那今天我跟大家分享的就是 personal pension。我们会帮您设计一个你自己拥有的 pension。什么年纪开始做 personal pension 最好？其实越早越好，越年轻越好。没错。为什么这个原因呢？
年轻20几、30岁的时候，他们有的是时间，对，有的是时间。对40多、50多的话呢，有的还是时间，还是时间，但是时间缩短了，对不对？距离 retirement 的时间的话，你也只有那10几、20几年，it's still not bad。对，但是如果你到了50几、60才去 design 的话，恐怕晚了一点点 ，but still short in time， shorten in but time still works。没错，it's still better than never。 Yeah， 我还是那句话，better than never。如果你现在50几、60几都还不去 design， 什么都不做的话，是 I can guarantee you will run out of money。对 ，Simon， 像很多的第一代的移民啊，他们的小孩现在都已经刚刚开始入职场。那我们的 viewer 里面就有很多这样子的人啦。对，也许他们的小孩的中文能力比较不像我们这么好，那么就可以由他们的父母赶快 pass 这个福音，告诉他们的小孩，就说，哎 ，Why don't you 自己设计一个 personal pension plan？ 对 ，on top of 公司的401k 啦、IRA 等等，就来找 Simon 嘛。没错了，就是 perfect example。我早几天就有一个客人。他一对夫妇，这对夫妇呢是经过我们帮他理财规划，那理财规划做完之后呢，他就马上下一天把他2个孩子带到我们 office 来，亲自带他上来。他为什么呢？他的小孩也很乖呀，对，很乖，已经开始工作，大学毕业了，有稳定的工作，有稳定的收入。但是年轻人还是缺什么呢？还是缺这个 knowledge。当然，第一，他没有思考到有这个需要；是。第二呢？可能会有一部分的知识，因为现在所有的 information readily available on the internet， 他们可以做这个 research find out。But 这个小孩子跟我一个反馈是什么呢？跟我讲说，他自己所做的所有这些 research 都不如跟我交谈1个小时。1个小时我就把所有涵盖的 risk factor、retirement、income 全部排列出来，他就知道重要性了。没错，所以这个 family 好 lucky。Yeah, very indeed. So 其实我们的目标也是这样的，我们目标是服务一代到一代，对不对 ？Parents， 我们的目标是把他们安排稳定的 income， 还有我们把他们的 risk 风险转移出去，所以万一有什么需要，比如说长期护理、危重疾病的需要的话，他们不会麻烦到小孩子，他们也不想麻烦到小孩子。对呀，所以这个第一，做父母那代，我们的客人就有这样的想法，我们总结出来。那第二呢，他们也想提早的帮小孩子做一些规划。有能力的父母呢，就会为小孩子做；没有能力的父母呢，就带小孩子上来。我们探讨的时候，让我们帮他设计一个，等小孩子自己已经开始 set up 一个目标性的去储蓄。这个是很关键。我们美国这个 economy 为什么这么弱呢？就是传统的 worker 没有这个很好的习惯去 save。That's the ultimate problem。所以现在为什么我们一定要迁到下一代，提早安排，就这个原因。太好了。好，现在我们呢要进一段工商资讯，回来以后就要真正来看一些表格。这个表格 Simon 他设计的实在是太巧妙了，大家一定要好好的照着这个表格来了解自己的所需，还有自己要为自己的personal pension 来做一个准备的话，是多么重要的一个事情，您不能不看，也不能不做。好的，观众朋友，我们现在再度休息一下，马上就回来。